是靠边。关史密斯甩巴掌后开心跑趴，诸葛亮开他老婆玩笑被扇吹破。拼来拼去，还是第一啊平靠边。原来台版威尔史密斯是于天。新科影帝威尔史密斯在奥斯卡颁奖典礼上大暴走，主持人克里斯洛克开威尔泰做光头玩笑，惨遭 Century Play 引起全球热议。典礼结束后啊，威尔史密斯心情完全不受影响，继续开心跑趴庆功。不过他看似以爱之名的护妻行为，让美国影艺学院高层及美颂班表示不会饶恕任何形式的暴力，并考虑收回威尔史密斯的影帝讲座。而对于威尔开扁动粗，台美风向大不同。台湾人普遍都挺威尔，觉得是克里斯臭嘴活该。国王凤梨叔叔也是挺威尔派，拿别人疾病开玩笑真的不太好，难怪会被打。但同时也有人谴责打人就是不对。有网友说，欧美主流国家崇尚爱的教育，不动手。今天早上我在看那个 Oscars， 然后我真的觉得情绪管理很重要。在美国长大的 Melody 也对此事发表看法。现在的人，我们的身心灵很重要，你不要去拿人家的痛处出来讲。好了，那 Chris Rock 就讲了以后，自己还觉得很好笑。可是可能 Will Smith 他就真的觉得伤到他老婆。但是我觉得人的情绪真的要好好管理，因为你可以在后台去骂他，可是你上台用暴力去表示你的愤怒，应该是不应该的吧？虽然你是在 protect， 你在保护你的老婆的感受，但是你上台这样的去扇人家耳光，下台还一直用脏话飙骂他，这不是一个什么 party， 这是 Oscar， 所有的明星什么妮可基曼被拍到他们的表情的时候，怎么可能会发生这种事情？更正一下，你可不是被威尔吓到的啦。惊吓照是在典礼前就上传的。据摄影师说法，他是看到熟人才下巴掉了。Richard Williams was a fierce defender of his family。沉淀一天后，威尔史密斯29号发文认错了，各种形式的暴力都是错误具破坏性的。我昨晚在奥斯卡颁奖典礼上的行为是不可接受且不可原谅的，克里斯，我真是向你道歉，我错了，我感到非常羞愧。